大家好，我夏子欣。大屿山一条直径1200毫米食水管爆裂，东涌市一带嘅食水供应受到影响，预计朝早先至恢复供水。喺东涌日东村，水务署安排嘅水车嚟到临时供水。要啊，又惊佢就系唔知系咪听朝可以真系整得到咯。因为我哋住高层嘅，系啦，咁就可以翻去食，量又唔敢冲住噶啦。话你听朝话6点有啊嘛，咁听朝先起身冲咯。有當區區議員話：暫時收到十幾個居民查詢，未有人求助，但係認為水務署公布嘅信息混亂。當初呢啲居民收到唔同嘅信息嘅，佢哋有向我哋反映咧，佢哋當初可能收到係6:30啦，之後亦都有收到8點啦，之後又收到12點啦。其實就會影響，因為始終我哋係一個偏遠嘅社區。如果你住東涌，你要去第二區翻工翻學，你可能6、7點已經要出門口啦。所以我哋就好擔心聽朝個翻工翻學個狀況咯。他說日東村和馬灣涌村合共有6部水車或者水箱，相信足夠應付。發生事故的食水管位於長東路近小濠灣濾水廠對開，來回的行車線需要封閉。現場告示說路段爆水管，見到地面有積水，有職員和工程車在現場維修。水務署在夜晚大約8點公布長東路一條直徑1200毫米的食水管發生事故，東涌市一帶夜晚10點起開始停水，已經立即安排水車和水箱為該區的居民和商戶提供臨時食水，並且就事故引起不便致歉。至於水務署的網頁就顯示，預計星期一朝早大約6點恢復供水，而水車的位置在北大嶼山醫院、霸尾垃圾站和喜東加油站等等。醫管局發言人說水車已經到場，北大嶼山醫院運作不受影響。無線電視記者梁永祥報導。有私人泳池外判商說，近年出現很多無牌救生員，甚至有公司公開聘請，有救生員工會批評離譜，認為對泳客的生命沒有保障。食環署就說已經加強巡查，暫時沒有發現。這兩張泳池救生章有什麼分別呢？看起來好像一樣，但原來左邊的是自製假章。阿卿是泳池公司的義判，入行16年，負責為私人泳池物色救生員。他說5年前發現有假章，會在 Telegram 群組直接說到明無牌，我請的是無牌救生員，50蚊一個鐘。據我所知，有一間公司，他每日大概用30至40個無牌救生員，每個月賺到30至40萬左右。有人會直接打來問我，我沒有牌的，問我什麼價錢給他回。他說行內有近1/3的泳池公司直接請無牌的救生員以賺取暴利，除了用假章之外，有人更加借用其他人的救生章冒認救生員。警方6月曾經在天水圍嘉湖鄉村俱樂部拘捕4個人使用他人的救生章。應該是要重罰咯，呢個，因為呢個是關乎到人命，呢個我哋對於我哋個專業資格是好侮辱咯，咪冒犯我哋咯。點樣先至可以喺私人泳池呢度做救生員呢？只要你年滿15歲，事先考到請匿嘅童章以及指定機構嘅急救證書，就可以參加請總嘅泳池救生章考核。只要通過咗，就可以喺私人泳池呢度做救生員。食環署話一直關注泳池運作，巡查嘅時候會核實救生員數目同埋救生章嘅資格。今年已經向中國香港請匿總會核實187人嘅資格，暫時未發現違規。無線電視記者劉俊玉報導。有業主立案法團擔心救生員的資歷虛假，向發牌的中國香港請匿總會查核資格，但是批評近日費用大幅增加。請總就說查核是額外的工作，認為管理公司需要先自行做好查驗。5月4日發信給請總。李永權是青衣私人屋苑的業主立案法團主席，屋苑有2個泳池。法團一直主動向發牌的中國香港請匿總會查核救生員的資格，不過就算查證了，警方去年6月就上門拉了一個救生員涉嫌盜用他人的救生章。這件事呢，第一就是我們都聲譽受損，請匿總會呢就是白紙黑字書信告訴我們，那位救生員呢就是有一個合格，但現在呢我們就會每一天要去簽到，要他簽到翻喺我哋個紙啊，救生員證，我哋又影翻相啊，影翻相做翻一個記錄。請總上個月開始將查核嘅費用由每個人25蚊增加去到300蚊，費用加咗，但係查核嘅時間冇快到，
平均需時近一個月。1500咯，都冇話預先發信俾我哋，話俾我哋聽啦。咁我哋收到，我哋都好驚訝嘅，話而家10000多嘅喎，係咪先？咁我哋都要諗下用啲咩方法可以減低我哋嘅成本。請總話每年接獲幾千宗救生員資格查核嘅查詢，而總會嘅人手主要負責培訓、舉辦課程同埋考試等等。由於總會自負盈虧，加價係為咗增聘人手處理資格查核。又話管理公司就算唔清楚救生章係咪真實，亦都可以查驗考章手冊記錄同埋實體證書，認為可以杜絕造假。而家要收咁貴咧，其實我哋係唔想佢咧，就話希望將個責任咧俾翻佢哋先。呢個絕對唔係話請力總會就第一陣咧。私人泳池巡查由食環署負責，不過署方就算主動巡查救生員，都冇辦法即時知悉對方係咪合資格，因為資料喺發牌嘅請總手上。只係需要一個好簡單嘅系統，個門檻亦都唔係咁高。政府一定要修例，係將呢個私人同埋公眾嘅救生員嘅管轄範圍係要整合。因為其實你食環署主要都是查巡查水質，跟住你就唔知點解就要將救生員嘅範圍咧，就係歸納去食環署嗰度，係牛頭唔搭馬嘴嘅。佢促請政府盡快調整相關安排。無線電視記者劉俊玉報道。神舟18号三个航天员预料凌晨大约1点返抵地球。因应今次系夜间着陆，东风着陆场已经提前做好准备。神舟18号载人飞船星期日下昼撤离中国太空站，代表航天员叶光富、李聪同李广苏结束为期半年嘅驻留任务。五架负责搜救航天员嘅直升机朝早已经喺着陆场候命。由于神18系喺凌晨着陆，直升机到时要喺漆黑一片嘅戈壁沙漠中飞行，搜救同飞行难度大增。那我们的飞行员在下降的过程中，有至少有10秒的时间是看不到，完全看不到外界，也看不到地面的，这就对人的这个心理冲击是非常大的，就像是你要蒙着人的双眼去让他冲刺一个百米。为了应对夜间着陆，空中分队已经为直升机加装搜索探照大灯、红外光学吊舱等的设备，同时每架直升机会增设一名领航员，而飞行员全部都拥有超过3000小时的飞行时数。无线电视记者曹嘉荣报道。中国同俄罗斯深化战略伙伴关系之际，俄罗斯的苏-57隐形战机第一次来到中国。央视军事在直击珠海航展的微博发布苏-57战机降落太原的片段和相。苏-57被视为是俄罗斯最先进的军机，具有雷达隐身和超音速巡航等第五代战机的性能，可以执行空中格斗和对地攻击等的任务。而中国空军的歼-10C战机等多种军机陆续抵达珠海，航展下星期二起一连6日举行。空军话今年会继续增加空地装备展示数量和飞行展示项目，同时亦都会展出空军近年来发展的新型战机，展现远程战略投送、空中打击等的能力。西班牙东部和南部水灾增加到214人死亡，中国大使馆证实两个中国公民遇难，两人失踪，国王去到灾区视察的时候被民众责骂。在重灾区之一位于巴伦西亚市外围的派波尔塔镇，民众趁国王费利佩六世来到视察的时候表达不满，有人向他掟泥土，并且大声辱骂，保镖用遮为国王挡住，国王试图同当地人交谈，其他民众依然对他大叫，场面混乱，警方介入控制人群。费利佩六世和皇后由政府官员陪同，星期日首次到重灾区视察，不过今次水灾造成超过200人死亡，政府被指在应对方面反应太慢。在受灾最严重的城镇之一奇雅，沿路见到很多冲走的汽车，救援人员在这些汽车之中寻找失踪者。Hemos encontrado pues, bastante fallecidos ya, sí. A lo largo de toda la noche anterior y demás, hemos encontrado tristemente muchos fallecidos. 今次水灾很多车房被水浸，当局出动水底救援队，要在光线有限和水深及颈的环境之中搜索失踪者。
西班牙政府已經要求歐盟提供援助救災。無線電視記者張偉聰報導。翻嚟新聞時間，第一屆沙田單車節尋日舉行，賽道環繞沙田城門河，接近700人報名參加，期間十幾個單車手期間係發生意外受傷。第一場賽事清晨6:30在元和遊樂場附近起步，過了第一個圈就有單車手發生意外倒地受傷。賽道可唔可以擴闊呢？其實我哋見到，如果係中間咧，其實都有一個花槽咧，係遮擋咗兩邊賽道。如果咁樣嘅比賽咧，可能就未必太適合。咁我哋都會再參考翻香港單車總會俾我哋嘅專業意見咧，會再做好啲。沙田單車節係第一屆舉行，賽道圍繞城門河，每個圈大約2.4公里，唔同組別兜圈嘅數目都唔同。有單車手就專程跨區嚟參加，住喺慈雲山啊！呢、這個咁嘅範圍咧，即係同嗰啲又冇得比嘅。如果你直攞一條，呢度兩個圈就冇。關鍵咧就唔好貼得唔得緊，跟住人哋又要睇住人前邊，佢一剎車你要知啦。部分參加者就希望各區都可以舉辦同類嘅活動。譬如可能試下喺將軍澳行住新嗰條橋去，可能去到九龍灣啟德啦。沙田個環境踩單車係開心嘅，即係風景啊，或者你而家有個比賽，咁又有速度感，有得衝下，咁我覺得 OK。始終香港咁要封路都唔係一件容易嘅事，咁變咗話有個嘉年華會式嘅活動燃窩喺裡面咧，咁我覺得 OK。志山，唔錯，係啦，係啲。嚟喺城門河啦，另外揾到嘅特色運動咧就係爬龍舟，咁所以咧嘉年華都特設呢一個嘅龍舟機體驗，市民嚟到咧就可以嘗試下陸上行舟啦。無線電視記者吳家軒報導。有機構做嘅調查顯示，超過一半受訪嘅白內障患者選擇延遲接受治療手術。66岁任职的士司机嘅郭先生，50岁开始有老花，6年前更加患上白内障。睇啲细微嘢啊，睇唔到啦，睇信息睇唔到啦。好，譬如例如嗰啲客人俾张卡俾我，俾个地址，睇唔到啊，要搵放大镜睇，真系要，咁啊变咗就有啲麻烦啦。他一年之後決定做手術，換上人工晶體。手術之後頭一個月對光較為敏感，之後完全好翻。不過唔係所有白內障患者都好似郭先生咁及時治療。研究機構 IPSOS 今年7至8月訪問咗302个50岁或以上嘅人士，有14%人被確診患有白內障。調查發現，受訪的白內障患者有54%人，即使獲醫生建議可以隨時做手術，仍然選擇延遲接受手術。當中有30%人誤以為等視力非常模糊先要做手術，13%的患者就不確定植入的人工晶體可以持續用幾耐。有眼科醫生話，如果不及時治療，有機會增加跌倒同埋骨折等嘅風險。好多人以為要拖到例如隻眼見到人哋見到你白色啦，咁先至係需要做手術，或者自己根本睇唔到嘢啦，咁先至要做。咁其實未必係咁嘅。嚴重嘅白內障咧，其實有機會咧誘發一啲其他眼疾嘅，包括呢個青光眼啦，同埋一個虹膜炎嘅情況。另外亦都晶體有時因為個白內障過熟咧，有機會去移位嘅。咁所以呢啲情況咧就唔好拖太遲去睇醫生去考慮做手術啦。他又說晶體置換手術是現時唯一根治白內障的方法，建議患者應該跟醫生緊密溝通。無線電視記者劉慧儀報導。中國國際進口博覽會未來星期二到星期日在上海舉行，國務院總理李強將會出席開幕式和相關的活動並且是致辭。另外應李強邀請，馬來西亞首相安華、烏茲別克總理阿里波夫等多個外國領導人亦都將會出席進博會的開幕式。今屆進博會的企業展規模達到36萬平方米，一共有129個國家和地區，近3500個展商參加，其中297個展商是世界500強和行業龍頭企業，創歷史新高。美國有保育人士和一個原住民的部落正在起訴美國政府，試圖阻止鋰礦開採項目。美國政府上星期批出開採許可證給內華達州的鋰礦，
不過保育團體反對開採，認為當局涉嫌違反瀕危物種法，會令一種只是在那個鋰礦選址入面找到的瀕臨滅絕的沙漠野花滅絕，擾亂地下水，並且是威脅文化資源。鋰礦經過六年多的審查才獲批，成為拜登政府第一個批准的鋰礦項目，計劃希望減少對中國提煉的鋰的依賴。澳洲東部一個小鎮舉行第90屆蘭花迎節，數以萬計的旅客去觀賞2000棵蘭花迎樹開花的美景。澳洲的蘭花迎在11月開花，以滿布蘭花迎樹聞名的格拉夫頓鎮舉行一年10日的蘭花迎節，很多居民都穿上紫藍色的衣服參加各種嘉年華活動。蘭花迎原產於中美洲，在19世紀一名德國商人將蘭花迎種子帶到格拉夫頓鎮種植，之後越種越多，令格拉夫頓被稱為蘭花迎鎮。1934年當地的市長創辦第一屆蘭花迎節，主要活動包括巡遊、土蜂舞表演和選舉蘭花迎皇后。格拉夫頓鎮有四分之一的樹木是蘭花迎，其中一條路兩邊延綿半公里都是蘭花迎，開花的時候形成一條藍色隧道，吸引世界各地的遊客來到觀賞。無線電視記者潘一綿報導。大家好，我是夏子欣。医务卫生局局长卢颂茂说，一旦医疗改革全面实施，日后普通科门诊应该只会接受弱势社群求诊。他又初步构思18区各有最少5间社区药房。施政报告提出要改革医管局、卫生署和基层医疗署的定位，卫生署集中做监管等等，公立医院就负责弱势社群和危重病人。医务卫生局局长卢颂茂在本台节目讲清讲错话，公立医院还要负责急症和培训。他承认普通科门诊日后或者只会服务一类人。普通科门诊是照顾一些弱势社群的一个家庭医生，而其他的人他就应该去找他自己在个社区里面的家庭医生。至於何謂弱勢社群，他就說會研究優化現有醫管局的定義，或者是簡化申請免費的程序。當局提出最快2026年設社區藥房，盧寵茂說主要的對象是公立醫院的病人、院舍人士和慢病共治計劃下的市民，不涵蓋一般私家診所、發燒感冒等等的輕症藥，目標是18區全覆蓋。初步估計啊，起碼一個區可能都要5間6間，起碼都有一個合理嘅一個距離咧，從而避免咗去醫院仲近過去佢個所謂社區藥房。如果佢係醫管局病人，佢用呢個咧，佢如果純粹攞配藥嚟計啦嚇，佢個費用咧就應該唔會同佢喺醫管局度攞藥有差異嘅，否則病人就唔會就用呢個服務啦，係咪？不過，如果病人要有額外服務，例如是藥物諮詢的話，就要另外收費，由藥劑師或者藥房去定。無線電視記者陳嘉欣報導。在壁屋監獄外遇襲的懲教署職員仍然在醫院留醫，情況穩定。懲教署署長黃國興嚴厲譴責兇徒，強調不會畏懼任何暴力威嚇。懲教署署長黃國興朝頭早到聯合醫院探望遇襲的50歲一級懲教助理。黃國興表示，那個職員目前情況穩定。懲教署嚴厲譴責呢啲目無法紀的暴力行為，佢哋公然去挑戰法治，破壞社會的紀律。我想強調，懲教署每一位的同事都是專業的執法者，我哋係絕對唔會畏懼任何形式的暴力威嚇。我哋會堅守我哋嘅工作崗位，依法辦事，確保院所入邊有良好嘅秩序同埋紀律。遇襲嘅一級懲教助理駐守壁屋監獄，後手共6處裂傷，右手手腕骨折。警方調查之後，即日拘捕8個疑兇，全部人都有黑社會背景。消息指其中一個在囚人士不滿嗰個懲教署職員，於是買兇揾人施襲。黄国兴表示，警方正是按相关方向调查，现阶段不便透露详情。惩教署会全力配合警方调查，务求尽快将所有凶徒缉拿归案。无线电视记者彭永熙报道。警方繼續扣留一個非華裔男人，涉嫌在前日的凌晨搶劫和刺傷一個休班警員。
遇襲的警員沒有財物損失，頸部和手腳多處受傷，送往伊麗莎白醫院治理之後已經出院。警方翻查閉路電視之後，鎖定疑犯的身份，同日中午到他紅磡的住所上門將他拘捕，檢獲多部手提電話和銀包等等。這名非華裔男子不單止在深夜時分趁著市民疲倦或者是警戒心低的時間就嘗試去犯案去偷他們的東西，更加隨身帶備利器。雖然類似案件並不常見，但警方對於牽涉嚴重暴力的罪行是採取零容忍的態度，我們有足夠的決心和能力去偵破這一類的罪案。警方重申行劫罪屬於嚴重罪行，一經定罪可以判處終身監禁。無線電視記者黎慧儀報導。轉睇美國大選，非法移民問題成為其中一個重點。不過有美國邊境民眾認為只是政治炒作，希望下屆政府能夠平衡安全和民生必要所需。李卓謙到美墨邊境了解過。由亞利桑那州首府鳳凰城出發，在州際公路上一路往南，沿途處處黃沙。大約3小時的車程之後，邊境就在眼前。圍牆兩邊是美國諾加利斯、墨西哥的諾加萊斯。這座美墨商城以往北上南下交往頻繁。Every day, anytime, every time. Yeah, they come to buy things at the stores, and food and everything. Then many people from here going to shopping over there. 似曾相識的，除了過關買餸買日用品，還有跨境學童。呢度亦都係墨西哥農產品出口到美國的最重要口岸，佔總量37%。不過諾加利斯的小鎮大街現在明顯淡靜了。科里由阿爺那代開始已經在諾加利斯做生意，他說近年的生活營商更加艱難，背後因為政治。 Much of it is exaggerated in terms of how extreme people talk about it. You know, it's like when you walk on Morley Avenue, you don't see violence, you don't feel like you're in danger.他說近年連正常拿著簽證的墨西哥人過關都被人阻撓，最終基本民生都受害。 If people are crossing and it's easy and the wait times are not too strenuous, we have more shoppers and that equals a better economic impact, right? 亞利桑那州是美國7個關鍵搖擺州之一，亦都是當中唯一一個和墨西哥接壤的州。拜登上屆2020年在這裡拿到11張選舉人票，亦都係亞利桑那州由1996年以嚟第一次由紅轉藍。無線電視記者李卓謙喺美墨邊境報導。美國大選除咗決定邊一個將會入主白宮，亦都將會選出新一屆嘅國會議員。當地傳媒預測，民主黨同共和黨喺參眾兩院嘅控制權可能對調，係歷嚟第一次。美國國會參眾兩院目前分別由民主共和兩黨掌控。今年選舉眾議院全部435席和參議院100議席的1/3將會面臨改選。在參議院選舉方面，民主黨目前只有一席的微弱優勢，共和黨只需要保住現有議席並再在民主黨手上拿到至少兩席就能夠重掌參議院。而今次改選的34席當中，民主黨需要保住的議席比較多，佔2/3，其中5席位於競爭激烈的搖擺州，另外有3席位於共和黨總統候選人特朗普在先前兩次大選都勝出的州，分別是西弗吉尼亞、蒙大拿和俄亥俄州。當中西弗吉尼亞州被傳媒形容為全美國最支持特朗普的州之一，所以預計傾向民主黨的無黨籍參議員曼欽退休之後空出的議席改選非常有可能拱手讓給共和黨。在眾議院選舉方面，民主黨只需要保住現有議席再拿到至少4席就能夠奪回眾議院控制權。有報道相信民主黨單在紐約州就有機會贏得4個議席，因為前年國會選舉當中，共和黨在那個州有4個議席，只是以不夠5%優勢贏得。相關選區重新劃分之後，目前對民主黨比較有利。
若果民主黨和共和黨在參眾兩院的控制權對調，將會是歷來第一次，亦都意味參眾兩院繼續處於分裂狀態，無論哪個黨上台執政，施政都可能受阻。無線記者梁永山報導。各位，神舟十八號航天員正在度翻翻地球，我哋睇下現場嘅情況。喺畫面嘅右邊，我哋係見到三個航天員正喺返回艙入面。咁而喺畫面嘅左邊就係我哋嘅東風著陸場。航天員而家坐喺中間嘅就係葉光富，喺側邊嘅分別就係李聰同埋李廣蘇。佢哋結束為期半年嘅駐留任務。神舟十八號三個航天員預計喺11月4日嘅凌晨翻返地球。咁喺10月31日，東風著陸場亦都完成咗佢哋最後一次嘅全系統綜合演練，各項工作係準備就緒。咁我哋而家喺畫面嘅右方見到三個航天員喺度讀緊嘅就係航天員嘅飛行手冊。咁入邊有包括正常飛行手冊、應急與故障處理手冊等等嘅一啲資料。咁佢哋喺休息嘅同時，亦都係需要閱讀一下一啲呢啲嘅資料，去準備佢哋接下落嚟翻返地球所需要做嘅嘢。咁飛行成組今次都係以魯大新由葉光富作為呢一個指令長。航天員葉光富佢執行過神舟13號嘅載人飛行任務。咁而李聰同李廣蘇都係中國第三批航天員，咁佢哋兩個就係第一次執行飛行任務。葉光富佢係1980年嘅9月出世，喺高考之後錄取成為空軍飛行學員。2024年嘅4月24日，神舟十八號太空人乘組公布，就係由佢哋三個航天員去執行神舟十八號嘅任務。現場情況我哋先睇到呢一度，我哋會繼續跟進住最新嘅情況。翻嚟新聞時間。市建局啟德道沙浦道項目早前流標，行政總監韋志成在網誌話正在考慮自行發展，有測量師認為局方要考慮現金流的問題。市建局在九龍城啟動的啟德道沙浦道重建項目得一個財團入標，市建局決定收回。行政總監韋志成在網誌話，現在一手住宅供應充裕，加上利率高企，就算稍後重推招標，發展商入標的意欲亦都不會顯著改變。而項目的地理位置重要，如果未能夠在短時間之內重推，將會無可避免影響龍城區的更新進程，有必要研究自行發展。考慮的因素包括成本和風險等等。市場有意見認為，項目規定發展商要起一個有300個車位的地下停車場，成本太高。有測量師就認為，市建局要考慮是否可以調整。同旁邊呢個牙前圍道嗰個項目，究竟點樣可以一併去考慮？究竟有冇可能喺個發展上面有個協同嘅做法？尤其是我自己去睇咧，就係話究竟嗰個發展上面個成本，即係喺嗰個地庫嗰個停車場個建設上面咧，究竟有冇啲空間可以調整咧？他認為市建局如果決定自行發展，就要留意現金流問題。尤其是個建造成本咧，佢就要做支出，咁會令到佢嗰個財務嗰個壓力喺呢個現金流嗰個層面咧，就會係加重咗。佢就要等咧賣樓之後先有收益，或者租咗樓之後先有租金收益，咁要等嘅時間就會長好多啦。韋志成喺網誌強調，無論邊個方案，項目今個年度都唔會帶嚟前期收入，無可避免影響市建局嘅現金流。要達至穩健的財務狀況，需要審慎考量每個項目推出收購的時間和步伐，量入為出。尤其是涉及大型重建的項目，招標時間亦都會調整。他說會因應未來一段時間的招標安排和結果，考慮在適當的時候再發債或者借貸，強調不能夠單靠融資來推動市區更新，更加不應該用借貸來推動嚴重虧蝕的項目。無線電視記者梁永祥報導。第一個落成專用安置屋邨樂橋軒一入伙，
第一位業主啱啱喺十月底收樓，房協主席凌家勤等人陪同嗰個業主參觀新單位，房協亦都即將發送通知所有業主喺今個月陸續收樓。樂橋軒一係房協洪水橋下村嘅專用安置屋村樂橋都會第一期甲嘅資助出售房屋項目，樓高27層，提供300個住宅單位，涵蓋1房到3房嘅户型。項目設有會所同休憩庭園等嘅設施。樂橋都會第一期月嘅出租屋村樂橋樓一座就提供375個單位，現正接受合資格住户申請，預計出年第一季入伙。香港迪士尼乐园举行10公里跑步，近20000个来自世界各地的跑手参加。财政司司长陈茂波说，证明香港有吸引力。第一场赛事清晨6点几起步，5项赛事一共吸引大约20000个来自世界各地的跑手，包括香港、内地、台湾和日本等等。部分跑手悉心打扮，不同的迪士尼角色亦都向跑手揮手打氣。有來自泰國的一家三口來香港參賽，順便旅遊。And this time, I would like to do something like special, like unique, because I want to build core memory with my son. We would like to taste like all the local food and all the culture. And this trip, I plan to take Dean to the tram to see all the peak and see all the scenery of Hong Kong. I love it very much. 亦都有內地嘅參加者。我觉得这个赛事会吸引全世界各地的游客，像我是北京人，然后我在这两天的时候有看到有很多内地来的朋友，也有很多从台湾来的呀，然后还有日本的、泰国的、东南亚的还有印度的朋友，然后大家都很开心。然后活动仲有轮椅同视障人士等等80个跑手参加，推动双健共融。好多跑手都同我哋打气啦，咁喺沿途咧都有好多嘅工作人员我哋打气啦，同埋跑翻下中途都有啲人打鼓啦。咁其实咁多人即系喺默默我哋打气，其实令我哋更加有自信去继续跑咯。元峰话：今年整体同海外参赛人数都创新高。今次呢个活动咧，鼓励咗我哋咧，只要咧谂计动脑筋，其实香港咧有好多好吸引人嘅地方，我哋一定咧可以吸引更多人嚟香港玩，做得更好。元峰话：活动举行期间，3间酒店嘅入住率接近100%，当中接近80%系海外同内地旅客，佢哋相信可以带动旅游业，刺激过夜旅客同港人留港消费。无线电视记者何思报道。海洋公园发布大熊猫龙凤胎的最新片段，在片段那里可以看到姐姐和弟弟头贴头，在海洋公园特制的 BB 床上黏在一起，展露温馨的一面。姐姐也不时地擘大个口。在另一条片就可以见到中央送赠的大熊猫安安，贯彻它活泼好动的特质，一手推开元芳为它的特制慢性节造型的南瓜。至于可可就好奇地围住个南瓜在度闻。黑龙江漠河的滑雪季开锣，会持续到出年4月底。漠河北极滑雪场是中国位置最北、纬度最高的户外滑雪场。星期五是今季第一次开门营业，吸引了500多名的游客和滑雪发烧友来到。我第一次滑下来的时候就感觉速度很快，然后雪也很大，很刺激，很过瘾。也都有小朋友是初上滑雪。他都说住在这个雪地里不走了，他说以后都在这里读幼儿园了。同日亦都是大兴安岭地区森林冰雪嘉年华开幕，为黑龙江冰雪旅游拉开序幕，游客可以体验雪地拔河、雪地足球、雪地电单车等冰雪体验项目。漠河全年平均气温只有-0.5度，极端最低气温达到-53度。当地滑雪期由10月底去到第二年的4月底，期间会推出多项冰雪主题文旅活动，吸引外地游客，推广冰雪旅游。无线电视记者曹嘉永报道。
美國有保育人士同一個原住民部落正喺度起訴美國政府，試圖阻止鋰礦開採項目。美國政府上星期批出開採許可證俾內華達州嘅鋰礦，不過保育團體反對開採，認為當局涉嫌違反瀕危物種法，會令一種只係喺鋰礦選址入面揾到嘅瀕臨滅絕嘅沙漠野花滅絕，擾亂地下水並威脅文化資源。鋰礦經過六年幾嘅審查先至獲批，成為拜登政府第一個批准嘅鋰礦項目，計劃希望減少對中國提煉鋰嘅依賴。